大概拍了300个左右的老人，也可能是我技术好，瞬间就能把他们开心的一面拍下来，然后再送给他们的时候，他们也很开心。这2年这种扶贫，就政府扶贫的这个制度，其实物质生活其实还是相对比较富裕的。那他们更缺乏的是精神层面上的一些东西，比如说朋友之间的一些交流。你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哎，有一些老人可能我们见1次、见2次，还要再见更多次。我觉得应该更加的去关心一下自己的家人，然后在端午节回家的时候，我就给我自己的爷爷奶奶也去拍了照。